有一台空调呢，我们把它开开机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模式呢设置为制热模式，把它的温度呢，定到最高30度。这个室外机啊，它不工作。室外机不工作呢，但是呢，用常规的方法呢，也就是说呢，在我们这个显示屏上呢，它不显示故障。后来呢，我们摁了一下这个灯光键，有很多的这个格力的这个空调啊，很多格力的这个空调呢，它有时候呢，它故障代码呢不直接显示。如果说不直接显示的话呢，你摁一下你那个摇，在3秒钟之内啊，摁一下你，在3秒钟之内呢，连续摁6次灯光键，就是你遥控器上面那个灯光键，它就会把这个故障呢显示在显示屏上。它显示的这个故障呢是个14。我们查了一下这个故障代码表呢，这个14呢，它代表啥呢？它代表呢，排气温度保护。哎，我们这个空调真怪嘞，因为这个空调还没开机，就是说室外机都还没工作呢，它就报14，这肯定不是我们系统造成的。如果说我们系统要造成的话呢，它估计呢，它得开很长一段时间，我们这个排气温度呢，太温度呢才能达到很高。结果呢，这台空调呢，它一开机就报这个故障，我们呢就认为呢，这可能呢是电控造成的，不是我们系统造成的。就哪一块呢？电控造成的，就是这一块的电控呢，造成的。这块电控造成的，这块这个电控造成的呢？我们首先呢，就想到了是不是这个排气的温度传感器啊，它的阻滞漂移了，它误报的。我们测了一下这个排气啊，它这个电阻值，我们测了一下，结果呢，不测不知道，一测吓一跳，多少呢？是2K 左右。我们查了一下它这个表啊，它这个表2K 左右呢，对应的实际的温度是多少呢？就是120度了。我们这个变频空调呢，一般的呢，排气超过115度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报故障。这一下呢，比它还高了5度。这类故障呢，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排气这个温度传感器啊，它的阻滞漂移的太厉害了。所以说呢，它是我们那个 CPU 呢，就误认为呢，现在呢是120度了，必须呢得停机，必须呢得保护，不停机呢不行，就会出。严重的事故，所以说呢，它停机报故障。如果说我们在修这个这类故障的时候啊，你看这里报一四的故障的时候呢，刚开机它就报，一般呢是我们的系统不好，你就是我们的电控不好，不好意思啊，口误啊，是我们的电控不好，你就查电控这一部分就行了。如果说它工作一段时间报一四，那说明呢我们的系统不好，真真正正的呢。我们这个排气的温度呢，确实呢过高了，造成这个排气温度过高的原因呢有很多。第一个原因呢，就是我们的空调呢，外机呢它散热不好。你比如说，我们把外机呢装到一个小洞里了，它散热不好，导致呢我们这个排气温度呢，持续的呢上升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这个压缩机温度啊，排气温度呢其实呢跟压缩机温度呢是差不多的，它就会持续的上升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我们这个，比如说我们室外机那个冷凝器啊，它胀得很厉害，它通风换气不好，也会造成我们的排气温度上升。外机的这个风扇，你比如说这个风扇不转了，室外机这个风扇不转了，或者转速过慢，你比如说电容坏了，它转速呢比较慢，也会导致这类故障。另外呢，我们的系统堵，你比如说我们的管子啊，比如说我们的毛细管啊，堵了。或者说，哪个维修师傅呢？是个马大哈，他那个装空调的时候呢，他那个阀门没打开，都会产生这类故障。另外呢，如果说你的空调使用的时间过长的话呢，你也要考虑考虑你这个冷冻油是不是缺少了，该加了。如果说我们这个压缩机啊，没有冷冻油，就跟我们车是一样，你这个机械在运动的时候啊，你没有这个。冷冻油的话呢，它温度升高的很快，这些问题呢，大家都要考虑。你修这类故障的话呢，首先看的是开一会儿报这个故障，
孩子一开机就报这个故障，一般一开机就报这个故障，就说明呢我们的电控这一块有问题。如果说开一段时间就报这个故障，就说明我们的系统有问题，好不好，师傅们？这类故障呢，就给大家呢分析到这儿，感谢大家的关注。